词。张荣老师又给孩子们出了一道难题，他让大家寻找一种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东西。这可让李尔和小伙伴们为难了。李尔跑去问妈妈，谁知妈妈的答案让李尔大呼意外。那你们找到了吗？我们都找到了，可是又没有找到。哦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小智找到了一个藤蔓，本来我们都觉得很长，可是远处的河流更长。小石站到山顶上，它就是最高的，可是它头上还有仙鹤，仙鹤上面还有云朵，所以小石也没有找到最高的东西。而小月看到了一朵野花，本来已经非常美丽了，可是想到春雨中的青草，夏天的荷花，又不能分辨出到底是哪个更美了。嗯，那你呢？找到了什么东西？我觉得最善的东西应该是羊。娘，羊从出生就可以孝顺，而且温顺，应该是最善的。可是尚荣先生说，我们人也是善的，我实在是找不到最善的东西了。这东西在世界上真的存在吗？娘，那你为什么一直对着这个棍子发呆呢？娘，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找到的东西都不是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，所以尚荣先生给我们留了作业，让我们想一想，在不改变这根棍子的前提下，怎么能让它变长。那你想到办法了吗？娘，我还没有想到办法。那我来教你一个字，看你能不能自己想到办法。好啊，是什么字？这个字就是善呢。是的，可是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创造这个字吗？娘，我还不知道。你看这个善字，它的主体是阳，而阳大就是美字。你知道美字的意思吗？干也，从阳从大，阳在六处主给善也，美与善同意，就是善的意思。是的，那善字有两个阳，看起来是比美更美，而你说阳是最善的东西，已经很接近答案了。可是为什么还不是正确的吗？娘，我不知道，请您告诉我。因为天下事物总是有分为真、善、美和假、恶、丑两个对立的方面。然而，任何事物或善或美，或恶或丑，都具有两重性和可变性，都是相对的，而不是绝对的。美的可以造成恶的结果，善的会造成不善的影响。娘，我怎么有点听不明白呢？我来给你举个例子，金银珠宝皆知其美。然而，正由此物引起了盗匪和灾难，以至为残生伤性之不美。金无足赤，人无完人。任何美的和善的事物，本身都包含着不美、不善的一面。一切事物都处于运动变化之中，美会转化为不美，善会转化为不善，乃是大道运化之必然，亦是事物发展之规律。把美的事物当成永恒的美，把善的事物视为绝对的善，必然事与愿违，导致恶的不善的结果。你这么说，这世界上有长的东西，是因为有短的东西？
是啊，李尔，你看，如果世界上只有好人，那么世界上是不是就没有好人了呢？娘，对呀，因为好和坏是相对的，不是绝对的，所以因为有坏人才可以有好人。娘，我明白这个道理了。你既然明白这个道理了，你还能找到这个世界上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事物吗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如果世界上的东西是相对的，那么就没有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东西了。那为什么会有罪这个词呢？因为罪这个词是用来说一个范围之内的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。比如这个李子是这个篮子里最大的，但是这个李子却不是世界上最大的。是啊，李尔，那么这个木棍的题目你有答案了吗？我知道了。那现在你们大家有答案了吗？陆先生，我有答案了。那好，你先来说一说。我觉得应该把这个木棍种在土里，然后每天给它浇水，看看它能不能重新发芽。很好的想法，可是如果它不能重新发芽呢？先生，那我就没办法了。其他人还有办法吗？先生，我也想了一个办法，我觉得应该把这个手杖竖立起来。然后呢？你们看，这样手杖虽然没有变化，可是它的影子却变得非常的长了。乔治，看来你也是动了脑子。可是我说的是手杖，而不是影子呀。先生，我想的办法和小智的一样。看来大家回家都想了。那么，李尔，你有答案了吗？先生，我有答案了，不过要先把您的手杖藏起来。哦，好的。大家要注意，我这个木棍它的长度是这样的。先生，您现在可以把手杖拿出来了。那么大家现在看，这根手杖是不是看起来要长了呢？啊，对呀，李尔，你是怎么做到的呀？李尔，你好聪明啊！那么你就来讲一讲其中的道理吧。其实这根手杖并没有什么变化，只是我拿出了一根和它一样，但是要比它短的手杖。所以看起来这个手杖就变得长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道理啊。所以商荣先生让我们找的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东西其实并不存在，因为万事万物都是存在比较之中的。如果没有了一个相比较的东西，那么任何东西都是最长、最高、最美、最善的。所以要找到一个最，那么必须要先规定一个范围。我这么说不知道对不对，先生？哦，李尔，你说的真的是太对了。那么大家明白了这个相对的道理了吗？还没有到下课时间，为什么你们就走了？老师，下课的时间是相对的，因为我们觉得已经下课了，而相对的你还没有下课而已啊。你们回来上课呀。